大家，你有没有拿什么？完全没有。我一定会知道，我确实他们在路的时候，我都进来稍微看一下，一点，然后放掉帘子，我就看一下，放掉帘子，看几个位置，我变动，因为我是很注意，就会每一个方位我都会知道，因为我每一个角落都是我拿支架立起来，这个手表放在这，上面放一个化那个化妆棉，上面放一个保养品，我这样支撑的每个东西不要掉下来。你连那个方向都有记？不是放到记，因为它一个洞，它就掉下来啦，所以我每个都是可以捡起来。对了，有时候旁边还有一个水晶，它也拿当成一个柱子支撑的。我们要不要看笔记啊？我们有去你家了，看一下。好，哇，先前面进来。屁啦！其实还好嘛。屁耶！其实我觉得还好。你是不是在做效果？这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这比我看到的影片还荒谬哎。后面还有一个，这也是故意弄乱的吧？哪里有？我是。你看我们，你有事吗？你是很难站啦。本来下面全部鞋子摆房间的啦。你好，我不要摆外面啊，我的鞋。好难开。好，不开了，烦死了，不开了。你生什么气？不要开，门弄乱。生什么气？老人院弄。什么叫弄乱？现在不就已经是乱了吗？不是按你这样子堆成这样，你是要睡哪边？这是对，那我可以教教我，教教我如何睡。这边有我三分之一啊。哦，我的天哪！你看，麻烦的要死。平常如果要睡觉的话，我就是把东西放过去，然后呢，电脑好往旁边放，你这边就会有大概有三分之一的空间。你看这，我又不是胖子，我就可以睡了。我会不会想办法来邀请你？看我们边拍，我边东西边丢。什么东西？你给我弄掉啦！我床上的衣服都很漂亮啊，都可以穿啊，都可以穿啊。哎，我都 OK 啊，人家全新的，你看它这個。全新的。对啊，然后你要化妆也通一应俱全啊，你看，跟通通都有啊。灯有很多书哎，你然后又可以看书了。有在看，又可以看书了。阿强。我刚差点一脚踩进你，这干嘛放一盆水在这里啊？一盆水，你的脚都沾到水了。哎，里面我旁边有纸屑，这样沾一下就好了，沾一沾。他抓脚，你最好抓一下，沾一下，因为随时都可以找到纸屑，扔掉。有点啊，我没有达人呢。哎，你现在已经没有尿尿习惯了吧？在房间。如果尿尿的话，就是没有擦干净会叠上床。就是可能有时候尿尿，就是半夜睡不着，五六点的时候要擦一下，然后就是这边还可能尿尿结上，管他，反正自己的不用怕。大面包，我这可以扔的，这我不知道放多久，扔。你要用吗？我可以拿吗？喂。全新的好不好？少了是全新，这全新是全新的。你这就是谎话了。我真的。什么叫你放一堆，然后你跟我说全新？上面发霉耶。我真的没有用。你敢闻吗？丢丢丢！觉得如果是说你的小孩的话，一定非常的健康，他绝对不会是过敏的，在里面都是灰尘，你都没事。我一直想打喷嚏，整天都是毛一直飞。很好啊，我觉得这样 OK 啊。然后如果你要穿衣服的话，你可以直接去找，一眼就看得到，所以你不用那边门啊弄斧这样弄很久。搬门弄斧？对对对，是这样用的吗？用空间法的方法去把这些东西收藏起来，所以我是智慧生活王。好呀，我来问一下今天的现场粉丝朋友，可以接受强强的房间，可以的话请举手。怎么样？左上角这位先生，左上角，你是有这一块的那个技术吗？智能技术？没有，我觉得我自己没办法接受，但如果是强强可以。你太爱强强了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们也不会去到他房间，我们也看不到。然后我觉得他自己有自己一套的做法，所以我觉得如果当粉丝就要无限支持他。老师，像他这样子的房间是会是很难整理，会花大概多少个小时？我其实不太敢点评他的房间呢，你是因为他情绪很容易失控吗？我可以，好，那你说。没有，我觉得因为听起来对他来说根本没有造成任何困扰。哦。所以如果他本身没困扰的话，你觉得再乱都不需要去改变，是不是？如果没有影响到你的身心健康，或是跟家人，你身心正常吗？我身心蛮强壮的。他讲话没办法好好讲哎，但他知道自己要什么。然后我觉得他更厉害的一点是，他都知道每一样东西在哪里。但很多人东西可能没他多，但做不到这一点。我觉得你只是在怕他而已。哪里呀？还用很婉转的方式来不谈论他房间。他接这个，你刚刚明明就发了，但是什么了？他说：“哎，怎么会在这儿？明明就有这一段呢。”没有啊，那个东西可能不太重要。
但是我如果真的你要来的话，我也愿意去调整，我跟你试看看好了，好吗？他没有想试，他很害怕，他很害怕，我觉得他在发抖哎。所以你们三位看到他们几个房间，你们觉得最可怕的是谁？觉得我可能跟大家的解答一样，你们干嘛都不说话、啊？都是强强是不是？不是哎、欸，我觉得是那个、欸，怎么可能？哎、欸，我的这很干净，对啊，为什么？强强的房间虽然就是东西很多，但他感觉是乱中有序。对、嗯，但我觉得你会找不到。你们不要怕恶势力。对呀、啊，那个床就是乱中有序，有很多好玩的东西哦。可是我觉得你常常东西会藏在角落，但你会忘记它的存在。因为我东西一目了然。以为的那个片段是化妆品，然后化妆品真的分太多区域了，我觉得。那他那个根本是什么鬼东西啊？他就在化妆桌上，他是衣服在床上，但是化妆品就是那个。你敢输啦？很多东西，可是鞋柜放在卧室，你合理吗？他的鞋柜，他的鞋子是有常常不是那个靴子直接丢到地上。我妈丢了一双，之后我妈把一双拿进来，但我房间是没有鞋子的。而且你是选强强吗？当然啦、啊，你要不要来？怎么还我来我房间？跟你们说，我很怕一进去会有那个灰尘跑到我那个鼻子里面的感觉。那他至少有布置哎，你有看他旁边其实有一些就是装饰品跟画吗？还你看我有注意到，你是有吗？布置你讲得出来？我当然有，你们去看。我房间再乱，可听点音乐都觉得心情很好，真的。而且我还会点熏香，我还会点蜡烛，我还有那种高级蜡烛。你不要点蜡烛，很容易就整间着火。我妈也这样讲啊，她那边旁边有那个小小的防火的灭火器。你旁边这个易燃物，我有去买一个小型灭火器，这样一按下去会灭火的。而且你房间可以烧很久，我有想过，家里一定要很干净之外，你还有其他的就是强迫症，就一定要怎么样吗？有，就比如说人一定要漂亮啊，一定要把自己打扮漂漂亮亮。我觉得女生，你不只外表要漂亮，你上得了厅堂，你要下得了厨房，还要进得去你的新房，就是这个你必须要漂漂亮亮以外，味道也很重要。就是女生一定要香香的。对，不止家里要香，我从小看那个《还珠格格》，那个含香公主就是自己散发香味，然后就有很多蝴蝶。我从小就立志，我长大一定要成为含香公主。然后，所以我从那个国高。高中开始我就很注重我的沐浴乳啊、洗发乳啊，还有洗衣精，一定要香喷喷。我从高中的时候，我同学就一直说，我只要走过去都是我的味道。哎，我就可以证明哎，真的，就是上次我们一起为了节目练舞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觉得哇，怎么会有人这么香？就是跳个动作，然后它的香味就会飘过来。不是那种很刺鼻的香水味吗？是舒服的味道。真的假的？我很注重要自体发香，我其实没有那么爱喷香水，我喜欢是洗得很香的那种感觉。你是说你的肉是香的？嗯，香汗淋，而且流汗是香的。哇，怎么可能？流汗的，你只要身体斜向，你流汗是香的。不可能。我就是觉得。女神就是要这样，就是你要从头到脚没有可以缺点的地方。嗯，然后我就是自己很注重这种香味，而且现在就是很注重仪式感。你要讲沐浴乳吗？对，我今天就是要来讲沐浴乳，要自体发香的秘密神器，它就是一个植萃香氛沐浴乳。推荐给我们。这件让我爱不释手的沐浴乳就是我眼前的这个植萃香氛沐浴露，它的它味道真的是高级香，因为他们家就是主打国际调香师调配出来的香味，所以它跟香水一样会有前中后调。好，我来先介绍这个香味，好，这个是花香调的粉栀子花，这超香。对，因为这种就是比较女生，那像他们家其实有花香调草本，然后还有一些是果香的。是，那通常花香呢就是打扮比较女人的时候，我就会用花香。那如果我今天想要比较中有质感，对，就比如说参加什么大活动，我就会比较草本调。那如果今天打扮很可爱，我就会用果香调。那他们家总共有七种不同的味道，我自己是有三个调都有，然后我觉得搭配今天不同的感觉，洗不同的味道这样。像我觉得我今天就是想说女神光彩的感觉，所以我今天就是洗了这个粉栀子花。哦，然后这个粉你们可以闻闻看它的味道，它是很高级，超级舒服，它跟我一贯。那个精品的香水味道超像的，对，它非常像一个精品香水味，就是很高级的香味。对，然后它不仅是香，它里面的成分洗起来很舒服，像这个粉栀子花，它里面就有左旋维他命 C， 就是顾名思义它就是美白。然后夏天嘛，大家一定要白白的，
所以洗完之后皮肤会特别亮白。那像这个就是月光仙人掌，就是比较偏草本味。那这个月光仙人掌，我觉得味道偏草本，带一点点微香，因为有些女生会怕太草味，对，太草太中性。可是这个不会，我觉得它中性里面还是带有一点点小女人味。我自己也很爱洗这个，而且这个最厉害的是它里面有10000亿个玻尿酸锁水精华，哇！所以你在洗的时候就觉得你皮肤超嫩的，很保湿。我只要那阵子皮肤特别干，我就会洗这个，然后你洗完就觉得皮肤好嫩，都不用擦那个乳液。用说了你们可能感受不出来，我直接试用给你们看看。现洗吗？现洗吗？现洗，没有洗手而已。可以，它就是很好起泡。哇，它的泡泡很细很细。然后呢，我就是这样稍微起泡之后，我就会直接这样子洗。好香，我们这里是闻到味道了，是不是很香？现在整个摄影棚里都有香味。对，它就整个我们好像仿佛全部人都在一个粉栀子花森林里面，它就很香，然后洗起来你就觉得哇，好滑好舒服。然后因为像这个有左旋维他命 C， 所以我就会着重在我的这个手肘的部分。明白。等一下洗完给大家看看那个暗沉，而且它的泡泡真的好细致哦。对，它泡泡超级细的，你洗起来就会觉得很享受，很像在做 SPA 的感觉，真的好香。而且这系列的沐浴露呢，它都是使用植萃纯净配方。它都是用100%天然植萃精油下去做的，而且它是零添加不必要的成分，所以洗起来就特别对皮肤特别好，也完全不会刺鼻。对，我闻到了，是不是很香吧？可以摸摸看这个大象皮，有洗跟没洗，啊，真的粗粗的，有真的有还是有一粒一粒的，我也不想。哎，香死我！香你闻。是不是我挥手就有味道？我们这边都闻到了，香喔，是真的很香，它的持香度很惊人。因为我自己买过很多很香的沐浴乳，可是常常洗完，可能隔天就没有那个味道。可是我就很重视，我无时无刻我都要是香的。然后这个是我目前发现持香度最久的，然后它的香味又很高级，成分又很单纯，就整个洗起来不仅香。皮肤又好又漂亮，然后又很有仪式感，整个又水润，很开心，一直闻到哎，好香啊！每天闻到这个香气就很开心，而且你才洗一只手而已，对，洗一只手就很香，洗全身还得了？洗全身你真的觉得超在做 SPA 的，很疗愈这样。而且你看现在是一个味道，我等一下过一阵子又是不同的味道，会有中药味，中药的，我们要留下来一直闻到第二个味道。你们在那边等我们吗？要留在这里给你们闻的，很棒哎，太棒的产品了，谢谢你的分享。好吧，我们最后还是请整理师告诉大家一个，就是如果我今天真的觉得房间有一点乱，但是还不到觉得我好像要需要找到你的时候，我可以怎么做自己一个小整理的话？你一定要先有一个动机，你要对，你要知道你为什么要整理，然后你要整理到什么程度，这样子你比较不会整理到一半就半途而废，因为你会知道你在为了什么而忙，所以动机蛮重要的。我老公都是说，你一年没使用它的，你就可以把它那个舍弃了，丢掉。可以套用在大部分的物品上，但当然还会有一些是例外，比方说像有纪念意义的，或行李箱好了，搞不好我一年都没用到，但不代表我要丢掉。对对对，对对，但大部分的东西也许是可以用这样的想法去参考一下。是，所以房间我觉得好像哎，就像他们还找到自己东西，过得舒服就 OK。对，但如果有环境是有那个细菌或那些，那就要赶快整理了。有细菌反而让它更坚强了。好吧，开心就好了。什么都不奇怪，哇，这句话好老派。快来订阅小姐不息地，记得分享按赞还有开启小铃铛哦。小铃铛是我要讲，开启小铃铛哦，叮。